天你是不是有点大？嗯，我这看不到哦，我这看的只有一片光。120的话，站在之前的那个话，应该还好。中国，你上次还9万里面买了吗？上次哪个意大利啊？哪个？冇。那你上次那个发那个不管的是哪里哪个中哪个乘着的？就是我哪个这个是哪个公安的位？哪边？哦，那是另外一个。